云书写作文素材课，听完就会写作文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彩彩风。我是罐罐熊。今天的主题是我的玩具总动员。好高兴啊，是不是要一起玩玩具了呢？罐罐熊，先别着急，今天我们是要来一起学习观察小玩具的方法呢。学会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跟玩具们玩得更开心啦。素材讲一讲。这条素材出自前苏联作家维·德拉贡斯基的《小熊》，我们一起来读一读吧。小熊坐在我的前面，一身巧克力色，两只眼睛一大一小，大的是原来的玻璃做的，小的是用一粒纽扣代替的。啊，罐罐熊，这只小熊真漂亮，真可爱，是巧克力色的，好像是和罐罐熊一样的颜色呢。嘿嘿嘿，我也很喜欢这只小熊。不过我发现这只小熊的眼睛非常有意思，两只眼睛好像不一样呢。是呀是呀，素材里说两只眼睛一大一小，大的是玻璃做的，小的是用一颗纽扣代替的。哦，原来是材料不一样呀。嗯，彩彩风，什么是材料啊？我们说到的材料一般说的是这个东西是用什么做的。小熊的身体可能是用棉花做的，但眼睛却是用玻璃和纽扣做的。观察一件玩具的材料是什么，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了解它呢。哦，那除了玻璃、棉花，还有哪些材料啊？这个问题问得好。在这个世界上呀，有各种各样的材料，可以制作各种各样的东西。比如说，纸可以做书、做笔记本，木头可以做铅笔，玻璃可以做水杯，花布可以做书包。纸、木头、布跟玻璃、棉花一样，都是材料。我知道了，下回买玩具我可要好好看看它的材料。那罐罐熊，你一定要仔细观察哦，因为同一种东西可能是不同的材料呢。你看素材里小熊的眼睛就不一样，一只是玻璃的，一只是纽扣的。同样的，一个水杯可能是玻璃做的，也可能是木头做的。我们可一定要细心观察，不要弄错了哟。素材练一练。今天我们学习了一个新的观察方法，观察物品的材料。我们可以把小东西的材料特点跟其他特点放在一起说，这样我们写的句子就会越来越棒。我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试一试了。哈哈，罐罐熊，你真的是越来越积极了。我先举个例子，我们可以把大小和材料放在一起说。比如，这架蓝色的小飞机是纸做的，和我的手掌一样大。哇，我好想玩一下这架小飞机呀。我们还可以把颜色和材料放在一起说。比如，我有一个红色的小汽车，它是爷爷用木头为我做的。明白了，大小、颜色、材料，描写的特点越多，写的就越清楚。罐罐熊，你真棒！现在就来写一写你最喜欢的玩具，用一两句话说说它的样子吧。你可以选择用语音或文字的形式来上传你的小作品哦。谢谢观看，我们明天见。明天见。坚持打卡好习惯，变身写作小达人，还将有机会获得